折铁机器不开机，不开机呢，通常的这种就更简单了。这种通常呢要怎么搞呢？找到二端，因为它是两个电芯串在一起的，不是并在一起的，所以它是需要高压的。我们就不需要高压，我们这要是能开机，我准备说这个肯定要在二端开机嘛。我现在这怎么搞？来打开之后，突然间就我想说的话被它咽回去了，你看。好，扒开这个屏蔽罩之后，我们发现这个确实了。然后呢，我准备说在这里上电了，但是我一看这情况，原来是进水导致的不开机。那么我们接着修就好了啊，接着修就好了。那这个时候就没什么好说了，来吧，走，拿起万能表看组织，接地，那是不是二端接地啊？二端还没开始测，我们现在测二端组织，二端的组织是接地。那么现在有没有可能抠一颗电容，这个机器就修复了？来，实测现在的问题是二端短路接地。所以有没有一种可能，抠掉一颗电容？好，修好了。应该不是这边的电容短路，有可能是在别的地方，也有可能是在这个地方，也有可能是在电源那一面。哎，就在这里啊，就在这里。通电之后呢，我们发现就是这边上有一颗电容，这一颗电容短路引起二端不导电了，堵塞了。将这一颗烧凉掉的电容，先让它下岗啊，下岗之后，万能表再走，万能表接着测量二端组织，这个时候发现二端的组织是296啊，296，那么就是先看一下能不能开，有没有漏电。好，二端也不漏电，洗都不用洗了。嘿，这神不神奇？关键是一点电不漏，你哪怕漏一点点，我们心里还有点安慰呢。拿掉，通电，质检结束之后4个零，按下开机键起跳正常。这搞笑了，这么严重，它不洗都不让我们洗啊，是不是？就是目前腐蚀成这种情况，它不漏电。烘干啊，烘干，洗完之后呢要烘干，烘干之后呢要过点油啊，过点油，高温之后洗，充电电杆动一下就好了啊，动一下就好了，不要去更换啊，就是让它不出问题。过一下，动一下，然后看盘让它完美一点结束。已修复扣一波，我们开始修下一个。